哦，这就是美，一步大 ，beautiful， 最 ，great。谈起台湾街道市容，很多外国旅客对于楼层较低的建筑外都装设的冷冰冰的铁窗感到不可思议。但你知道吗？在不锈钢防盗窗使用之前，黑铁制造的铁窗花其实是早年台湾的庶民美学的展现，也是不可抹灭的建筑符号，更是中生代台湾人的童年记忆呢。究竟这些铁窗花背后代表什么含义？铁窗花美学又是如何兴起与没落的呢？让我们一探究竟吧。你看啊，这是我们上次去大溪走访街屋的照片，这些老街上建筑很美吧？嗯，真的很漂亮哎。那这些图案都代表什么意思啊？哦，这个菊花加上瓶子就是居住平安的意思。哦，那这个莲雾在闽南语里面的意思就是接连发财。真的吗？好有趣哦。嘿，两位，你们薇姐姐好。嗨，姐姐好。你们在聊什么？聊得这么开心啊？薇姐姐，我在跟她分享上次我们去大溪走访街屋的照片啊。你看大溪老街的时候，有，我也有准备一些照片来分享给你们。好，来，请坐。说到大溪老街啊，那时候哎，还记不记得啊？佩璇，我们有看到这个，对不对？其实这一些图案都有他们的意义哦。你记不记得你那时候看到的有大概是什么意思？还有印象吗？有的是要求学业要进步，还要有一些什么？发财还有平安，对，发财平安多子多孙等等，都会在这个上面呢。其实每户人家都会有他们的意思存在。那因为是大家都是如果很有钱的话嘛，就会想要互相的来比拼，所以呢，可能这一家人哦，他们叫金款，下一家的人呢，也许就叫刮金款。赶快发等等的这样子，不一样的名字在上面，真的耶，人一有钱，想法就不一样，真的，就会想要自己与众不同，还会拼行头。哎呦，拼行头，对不对？是，你说到这个，就让我想到，其实，在当时啊，这个庶民美学哦，它还是有很多很漂亮的地方，像是在1950年到1970年代那时候啊，还有流行一个在我们的建筑物上面的一个装饰，叫做铁窗花。那这个部分我当然就要请最了解更了解的人来告诉你们咯。生活每一天，美感在身边，我们出发吧， GO！ 两位，这位就是要来告诉我们铁窗花之美的曹景哥哥。欢迎。你好。你好。听说曹景哥哥这边呢、有一些照片想要来让两位小主播来猜一下，是不是？对啊，这次我准备了很多我们在台湾拍到的铁窗花的照片，要给两位小主播来猜猜看，这些照片的图案到底是什么东西。 OK， 那我们就马上来看咯。第一个看到的是这个，其实是在中间的地方。中间的地方，这边吗？嗯，在画面的正中间。画面的正中间，给一个提示，是一个动物，其实是里面有一只鹦鹉，各位有没有看到？啊，这是鹦鹉的眼睛，然后这边是鹦鹉的头冠，还有鹦鹉的嘴巴，所以它整个是一只鹦鹉的意思。哇，好有趣哦！对啊，哎，那这边我就很好奇哎，曹景哥哥，这些铁窗花，它们都是怎么做的啊？哦，其实你现在看到的这么复杂的图案，都是铁工师傅他们一点一滴的用手工凹折出来的哦。啊？用人工的方式来折出来的，对，没有错。哇，这不是非常的费力吗？对啊，所以，也因为是用手工做的，所以才有办法做出这么多特别的图案。哦，也是才可以真的用手这样子去凹出想要的图案来。没错。那，我觉得我们俩看起来年纪应该是差不多的，你怎么会想要研究这个这么有历史的这种建筑物的特色啊？嗯，因为我小时候住的房子上头就有铁窗花，所以它对我而言是一个小时候的回忆。那当我在旅游的时候，就看到说，其实铁窗花不只是我们想象中的直线啊、横线的这种造型，简单的造型，还有像这种比较复杂的、比较有艺术风格的感觉的铁窗花，也都非常吸引我的注意。所以我们就开始
渐渐的开始去收集类似像这样的铁窗花图案。哦，那我想问呢，在当时这个年代啊，会不会就是有钱人家他们也会因为这个铁窗花的图案来做互相的，就是这种较劲啊？我觉得会耶，因为有时候，譬如说我做一个图案比较普通的，那隔壁的邻居他可能就会在同样的图案上面多加一些小东西，真的，去显示出不一样的效果，很有趣哦。不过其实今天呢，这个超金哥哥他还有准备很多的铁窗花的照片要来跟你们分享，就是呢他现在和他的朋友成立一个工作室，所以他们就四处的去走访，然后来研究铁窗花，我们才有机会可以看到哦，所以我们一定要非常的来珍惜一下后面我们看到的照片。 OK， 那我来好选咯。好，现在看到的这一张，哇，你们觉得有看到了什么？好像还蛮清楚的哈。蝴蝶，蝴蝶有几只？四只，四只蝴蝶。那你们觉得蝴蝶在建筑上面的吉祥意涵是什么意思呢？因为蝴蝶会飞嘛，我觉得可能是就是鹏程万里，展翅高飞，鹏程万里。蝴蝶，好。那如果是从谐音的角度来看看，蝴蝶好像是福气的感觉。蝴蝶就是福气，有福气的意思。没有错。怎么那么有趣啊？可是这边看到这两只蝴蝶，它们好像是正面，但这两只。他们是倒过来嘞。对啊，你觉得他为什么要把它倒过来呢？有点像春联那样子，就是不是天真人会有个春吗？然后呢，我们会把它贴反了，就是春到了。没有错，是这个意思吗？没有错，就是福到的意思。很厉害耶，佩萱，所以就是福到春到的意思，福气到，真是很特别耶。没有错。那我们再看下一个哦。当然，这个呢，鱼。如果是鱼的话。就在上面，鱼到家里吗？鱼到家里可以有什么好处？我们来想想看，年年有余，意思就是每年都非常丰收，然后就是都大家都是很幸福美满的意思，年年有余啊。好，那我们再来看看哦，这个呢，你们看到了什么意思啊？这边好像有一个。感觉好像有一个字，好像有一个字哈，黄吗？来问问看。没错，在这个九宫格的铁窗花里面，中间就藏了一个黄的这个字，所以我们可以很合理的就推测出这一家人以前就姓的黄。就是姓黄，所以等于这一家人呢，他们在做铁窗花的时候，他可能还会特别的把他的一些想法，然后来告诉工匠说，你帮我这个上面用我的姓氏，可以的话帮我折一个我的姓氏在上面。对，这也是让我们很感动的一个点，就是有点类似像在大溪老街上面，有时候在那些泥塑上面会看到屋主把他们的姓氏做在这些泥塑上面，在铁窗花里面也会有这样的案例，所以他把自己的姓氏做在这个他们家里面，要跟大家说这就是我们的皇家，这是我们家的家产，是要好好珍惜。很有趣耶，所以他旁边这个花有什么别具的意义吗？你可以看到那些其他的花样啊，它的尖端的部分都是很尖锐的。其实这就讲到铁窗花它主要的功能是什么，就是防盗的功能。所以你也可以注意到黄这个字啊，它的笔画的风格跟其他旁边的铁窗花的笔画的风格是很相近的。是，它都是至少会弧形呼应到，对，有一个弧形在里头。它很有趣哦，所以这相较下来，这可能是我们现在有印象的一些铁窗，对，但是你看以前我们做铁窗花的时候，它也是兼顾了需要有这个防盗要保全，所以它是做了一些小巧思在里面。没错。好，那我们再来看哦，这个哇，看到音符的图案。比较特别的是，我们在我们的粉丝页上面 po 了这张照片之后啊，居然有网友把这个曲弹奏出来给我们听。我们有机会可以听听看吗？可以啊。好，那我们就来听听看哦。
听哦，听起来就是很温馨的一首歌。不过两位，你们知道这首歌是什么歌吗？很熟悉的，很熟悉哦，不知道是什么歌。对，我也觉得听起来很像是国小的儿歌啊，或是类似像毕业歌的这种感觉。哦，但是很可惜的，我们到现在依旧还是不知道说这个曲子真正的名称是什么。好啊，不然这样子，我们就开放给电视机前所有的爸爸妈妈，甚至是同学们，如果呢是爸爸妈妈年代或阿公阿嬷，你们有听过这首歌，这首曲子曲目到底叫什么名字，也可以在我们的网站上面来告诉我们哦，好不好？好哦，那我们就再来看下一张哦。噔噔，哎，眼镜，眼镜，没错，这是一个眼镜的铁窗花。有趣的是，我们常在眼铁窗花上面，有时候会看到有一些店家做的铁窗花，把他们在卖什么东西，他就做什么图案的铁窗花。所以当时我们以为这一家是在做卖眼镜的眼镜行。哦，哎，所以真的是吗？那时候？哦，这个铁窗花是一个老先生他设计，然后他是眼镜工会的理事长。原来如此，那其实还是有相近的意思啦，而且觉得很有趣，它看起来似乎还有点立体感。立体感，因为它有用2D 的那个透视的线条去呈现出好像 2.5D 的3D 的那个立体效果。真的哎，好有趣哦。好，那我们再来看一个哦，这个好像也是比较抽象的感觉。错，这个跟刚刚的那个鹦鹉的铁窗花有点类似的风格。但是我看到东西嘞。我有看到人，看到门，人，我有看到了，刚好我这个角度看过去好明显哦。要不要再猜猜看呢？你们再猜猜看，仔细看一下。打棒球吗？拿着一个。错。哪里？就是在那个最旁边有个人，他拿着一个棒。球棒。这里吗？对。然后旁边还有拿着棒球手套。我那是棒球手套。是的。答对了。有看到什么吗，敏轩？啊，有，我有看到一个人拿着一个滋滋的东西。滋滋的东西，对。所以我们看到这边是一个人拿着一个棒球棍，然后还有手套，它是讲跟棒球有关的铁窗花。没错，因为这个建筑物它其实是学校的校舍，就是你们的教室。哦。对，那这个校舍的位置呢，刚好又在学校的操场旁边。所以它每一个窗户上面都是小朋友在做不同的运动的情景，然后都用抽象的艺术线条来表现出来。哇，连学校都会有这种窗花哎。对呀，我们现在学校好像都没有吼，这真的要可能要找一下啦。也许南部有一些地方，说不定比较有历史文化就还保存在的学校，可能也许还可以找一下。相对可能在南部地区或是中部地区，它的都市更新的速度没有那么快速，然后可能比较有机会去留下这些铁窗。不过呢，很可惜，这个窗户呢，它现在也已经不在原来的位置上面了，因为这个校舍它当时也是因为要改建，所以我们才去那个学校去做记录。那后来再去的时候，它已经变成一栋新的大楼。哇，真的哦，那不就还好你有把它拍照下来，做出这样的记录，至少让我们后代子孙们还可以看到。那为什么，我想问呢，为什么铁窗花它到后来会渐渐的没落？因为其实它也是有达到可以防盗保存的效果啊。是的，因为其实铁窗它的材料啊，铁窗花的材料其实是黑铁，所谓的黑铁。那黑铁它有一个比较严重的缺点就是它比较容易生锈，所以后来呢就出现了不锈钢或是白铁。那这样的材质上面它就比较不容易生锈，可是它就没有像黑铁那么容易去塑造出这么多的造型。所以其实是因为建材的技术的演进，使得我们以前常见的铁窗花渐渐的被淘汰。原来如此，所以现在其实如果啦，姐姐就在我比较小一点呢，我是有一些印象的，就很多的这种我们外面啊公寓型的一些铁窗啊，其实上面都还有这种图案，但其实真的渐渐的大家其实都变成不锈钢了，然后都是同样的颜色，对，同样的造型，银色，然后同样的造型这样子。好，不过其实我们刚刚这样看过来啊，看了很多，你有没有发现像是鱼啊、眼镜啊的这样子的铁窗花，它们都是重复单一的元素，
然后感觉是有规律性的这种美感。嗯，然后我们再想想看，像蝴蝶还有文字，蝴蝶跟文字他们就会怎么样？有个对称。哦，然后又有它的意思，所以就会让我们有这种画面的想象空间啊，然后跟它那个优雅的美感在里头。那像棒球，虽然呢它不太平衡，可是呢却让我们看到这画面感觉是很有动态的美感。虽然它整个是一种不对称的感觉啦，可是整个是感觉好像真的很有生命力的感觉，所以很适合放在学校，对不对？哇，原来一片铁窗花，它就这么多的方向可以来呈现，真的是蛮有趣的。听说今天你也有一些考题想要来考一下他们，对不对？对啊，在我们刚刚看过了这么多的铁窗花之后，我们今天想要请小主播们来设计自己的铁窗花哦。这个很棒哦，我们就进入完美学，来让两位小主播来设计一下你们自己的铁窗花喽。好喽，现在两位小主播啊，要来设计属于你们自己的这个铁窗花的设计。那你们就可以来想一下，今天这个铁窗花，我们如果说要运用在我们家外面、窗户外面来做一个装饰的话，你有没有什么想要诠释的意思？或者是说你图案想要对称啊，还是不对称啊，还是有什么特别的含义在上头，就让你们来想一想咯，好不好？嗯，好，那我们就开始吧。用线条构成的窗花图案是一种简单的美感，更是生活态度的品味呈现。装饰在外面的窗花就像是一栋房子的脸，你想用什么样的面貌展现在世人面前呢？我们一起来玩一玩美学吧。哇，两位的铁窗花设计已经都完成了，那我们来给大家看一下吧。噔噔，来，各位，我们来看看他们所做的铁窗花设计是不是真的有对称呢？还是有什么特别的意义在里头呢？感觉起来都是有对称的设计。好，但是是什么样的意思呢？就请两位来跟我们分享咯。来，你先，你先。我画的是有点像蜘蛛网正在补，就是补一个，就是有蜘蛛，感觉有一股就是有收获的感觉哦，就是蜘蛛正在做它的蜘蛛网嘛，然后蜘蛛网的用意就是帮助蜘蛛去得到一些猎物，所以感觉就是货物满满，收获满满这样。我觉得你很有创意耶，他反而不会觉得说蜘蛛是一个可怕的生物。对，反而不是会害怕蜘蛛是一个可怕的生物，不想要设计出它，而是想到说蜘蛛因为有很多的这个网子，感觉就是密密麻麻的，所以因为要用铁窗嘛，是不是这个意思？而且可以防盗，因为就是那个小偷不可能从那种缝缝钻进去。哦，哇，效果很棒哦，这个中间这样子啊，好像还是一个那种天神之眼的设计一样，还蛮特别的耶。嗯，好，那你呢？我的是就是本来想说要防盗嘛，就要排的密集一点。嗯，然后我的想法就是很多人，然后一起保护这个窗，然后不让一些坏人把手伸进去。这我觉得很可爱，感觉就是团结力量大，然后我们全部要守护着我们的城堡这样子。这个算是很新的创意，对不对？对啊，可能以前不知道，铁窗花的工匠们会不会想到这一招，是用很多的小小的人来做这个铁窗设计。嗯，很棒哦。对于他们的设计，应该最重要的是要问问朝金哥哥，这样子 OK 吗？这两个我非常喜欢他的创意，因为他非常的创新，是因为用蜘蛛的这个主题是我从来没有想象过的，对，但我也很喜欢这个团结力量大的这种感觉，所以非常的难去决定说哪一个做得比较好。哦，其实都各有他们的优点，所以很棒哦，两位赞赞赞。那我们今天这样子啊，其实听了很多曹金哥哥跟我们讲有关于铁窗花的故事啊，还有它的历史背景，以及每一个铁窗花的这些很特别的缘由。那最后还有没有什么想跟我们分享的呢？好啊，因为其实常常很多人会跟我们说，你们这些这么特别的铁窗花到底都在哪里拍到的？那我会跟他们说，其实很多特别的铁窗花就在你的住家附近，只是你本来没有去发现到，因为你本来不会注意到说铁窗上面有什么特别的图案，所以如果你多用点心去注意到生活周遭的一些小细节的话，你就会找到更多不一样的美感。
真的，所以如果之后哦，我们有看到铁窗花的话，真的要好好的来仔细再欣赏一下。那如果你们在家里面呢，现在看到两位小主播啊，他们完美学哦，自己设计出了这个铁窗花，也可以来玩玩看哦，其实还蛮疗愈的呢。好，那我们一起来，谢谢老师，谢谢，谢谢曹金哥哥，谢谢。好，我们今天认识了铁窗花之美哦，还有曹金哥哥跟我们讲这么多的故事，那两位有什么心得可以跟我分享啊？明轩，我觉得我刚开始以为就是我知道的窗户都是玻璃的，或是如果是铁用铁杆做的话都是直直的，对，不会有这么多花样，就觉得很特别，因为这种地方是在就是比较城市比较繁荣的地方比较少见，嗯。而且它的每一个图案都是有自己的特色，有含义在的，嗯，像是一些图案或是文字，而且只要就是，如果平常我看到那些窗花的话，我是不会刻意去观察几眼的，嗯，然后就觉得很有特色，而且那个每一个就是那种有图案的窗花都是利用那个就是。用手工手折出来，觉得很厉害，折很厉害，很辛苦。对，好，那你觉得呢，佩萱？就是我本来以为窗花就只是要防盗，然后不要让别人去偷东西而已。你现在窗花还有这么的意涵，就是你要可以就是谐音啊，或者是一些图案，然后呢，可能就是表达我们家想表达的东西，然后还可以去跟别人家比拼或者是较劲。非常有趣，很有趣哦。嗯，而且如果以后有看到窗花的话，会想就是停留下来好好欣赏这样。哇，你们能这样说，我觉得就很感动了。你看看哦，其实现在啊，我们大家对于窗户外面哦最大的印象就是铁窗。铁窗呢，在现在的都市可以来说都是随处可见的，真的是千篇一律。那它的目的呢，就是为了要防盗啊，要保全啊，对不对？可是呢，其实虽然说它不能说是最美的风景啦，就是铁窗。可是，在早期哦，其实不是这样的哦。你看这个铁窗花，它可是有它独特的美感在上头的，而且呢，很多都有它别具意义的一些图案在上面啊，它的代表的故事啊。所以我觉得现在虽然呢已经遗失掉了这样子的这种美感在上头，但是如果我们真的走在街道上，如果有一天老街啊，或者是你去南部玩啊，真的又看到有铁窗花的话，我觉得我们大家都应该要停留一下，来好好的欣赏这些铁窗花，对不对？才可以把这样的美感给保留下来哦。哦，这就是美，我们下次见喽，拜拜。